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2月7号公视台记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咱先来看今仔有啥物新闻重点。过来，今仔增加16例境外病例，因为最近有一批莫德纳疫苗伫要过期，中央各地方嘛加设注射站，用奖金鼓励民众来注射。昨昏新北市永和的排水沟啊，发现一个无头遗体，死者的后生心里讲人是伊杀的，因为不管爸爸长期欺负妈妈。花莲新城有10外只狗啊，亲像互人毒死，民众认为是有人故意放毒，望警方赶紧抓到凶手。新车市来看，咱过来今仔日无本土病例，嘛无死亡的个案，也毋过10来带病入境的案例。今仔下晡会有192万吨的 BNT 送来台湾。另外，12月14嘛开始要实施春节入境的方案，针对有注过疫苗的人士，会有无同款的检疫方式。咱来听指挥中心伫下晡上届新的说明。那我们今天零本土病例有16例的境外移入，另外0死亡个案。下午的时候会有一批这个 BNT 疫苗，总共是192.35万剂哈。那旅客要返台之前，那在今年的12月14号到明年的2月14号就会实施我们的春节专案啊。从12月14号开始会调整3日内的 PCR 报告日为启程地，表定航班时间往前推3个日历日来计算啊，就不排除当地的国定假日跟例假日，是根据不同的方案啊，你可能要确认你是否有这3个方案都是必须要有3日内的 PCR 检验报告，另外也都必须要有防疫旅宿的订房证明，另外就是只有C方案必须要去确认你有没有携带纸本或电子的疫苗接种证明哦。那另外12岁以下是不用附这个疫苗接种证明。为了要提高民众的疫苗注射率，佮加上最近莫德纳疫苗就伫要到期咯，中央各地方拢鼓励民众爱赶紧去注射。指挥中心嘛伫台北车头开莫德纳的注射站哦，人是叉。台北市今仔开始嘛连续3天，要伫花博公园来设莫德纳的注射站哦，随到地档随住嘛，佮有100块的超商礼券。今仔早起就有上百人来遮注射。早起9点外，未少民众赶来台北花博公园准备注莫德纳疫苗，无需要预约，随来随注，也会当得到100块的超商礼券。有民众一直话讲赚到啊！我打第1剂，然后想说离家很近，然后也没什么副作用就来。为了增加台湾的防疫量能，中央也开放外国籍人士注射。有一个新加坡叫姓李的小姐，进前对先生来台湾工作，也提护照来这所在注疫苗。之前我没有资格因为是旅游过来的，所以没有健保卡，没有健保卡就不能预约啊。因为每年元旦开始，防疫新制要实施，26类工作场属人员必须要完整注疫苗，而且满14天才会当工作，包括外送员、收银员、邮差者，拢要注完2剂疫苗，因应民众注射的需求。台北市为7号开始连续3天，伫花博公园增设莫德纳注射站，一定3天会当注3000人。另外，青少年校园注 BNT 第2剂的时阵，也当顺续替教职员注第2剂疫苗。学校还有1000多位的教职员工哈，因为各种原因，所以他还没有打满2剂。刚好医院本来就要进学校接种嘛，就同一个时间，那顺便接种。蔡炳坤强调，这个强制注完疫苗的长效人员，除了会当透过1922疫苗预约平台预约注射，也可当招团，只要20人一团，就会当协助介绍去注射站注射。目前台北市诊所主要是注 BNT， 联合病院和平园区主要是注 AZ， 莫德纳是由17间病院预约注射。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新北市永和昨伫排水沟发现一个无头的遗体，警方追查认为凶手有可能是死者的后生。警方表示死者的后生是认讲人是伊杀的，因为长期不满爸爸常常对伊的妈妈大细声。警方今仔嘛会去现场来找证物。结合赛后父亲将尸体带伫大排水沟的姓胡嫌犯找到透早，向带回警局，面对问题无回答。警方成立专案小组，动员900名警力，调拨900支的监视器，总算将嫌犯逮捕。更加透露破案的关键。有目击证人提供相关的情资指证父亲嫌犯
在半夜的时候有在该处出现，那也有丢弃相关东西的动作。那经本分局抽丝剥茧比对影像，然后逐步的来锁定普姓嫌犯。弹掉尸体地点都伫新北永和一个庄仔油沟，现场已经举起封锁线，警员继续打捞。因为死者遗体发现时阵只剩身躯，无头甲尸肌，警方阁要继续找犯案的工具甲证据。嫌犯向警方讲，不办父亲对母亲言语暴力，才会下手犯案。今嘛消防局也已经介入了解。对被害人的太太的部分，她有照顾的一个需求，所以我们后续会跟家属的部分一起共同来讨论规划怎么样对于被害人太太的照顾计划的部分做一个比较好的一个安排。警方初步调查，嫌犯伫11月底趁着困倒的时间，将父亲挟持了后放伫顶楼，过8天才进行分尸。到12月初7决定要放伫行李箱拖行尸体。详细犯案动机，由原有待进一步厘清。有假伫尾仔仔嫌犯移送地检署复审。记者综合报道。来看新北市一间百货公司的外面有予囡仔坐玲珑马，昨下晡一个外国囡仔坐这种玲珑马受伤。新北市政府表示，已经要求业者暂停营业，嘛针对这款囡仔的佚佗物仔做全面的清查。目前就是停止到2月14号。那在这期间，我们会请他们重新提出整个意外发生的检讨报告。那看是不是因为人力的不足，还是其他设施安全性的问题？那经过我们的评估，如果可以的话，才有可能让他们重新再营业。新北市政府表示，这是厂商租百货公司的户外空间，总共有15组囡仔的佚佗物仔，目前先对为着安全，全部拢爱停用。若是业者无经过同意，又搁开始做生意上侪是会当罚款150万。再来看7年前，高雄一个退休的查某老师，被抢劫害死。最近，这个老师的先生出册，把伊这几天的心情拢写出来，希望会当鼓励有同款遭遇的人。也毋过，这个先生嘛正怨叹讲台湾的司法根本是无法度保护被害人。对合唱团唱歌，徛伫中的张介玲心内真感慨。7年前，做老师退休的太太去高雄的市场买菜，煞互细路嫌犯提供推啊抢劫，落尾互人拍死。迄时阵，规家伙仔乌云大顶，袂当接受。张介玲也讲，家己前2天根本就困袂落眠。我利用白天的时间来写，因为晚上写了就没办法睡觉。靠犯罪保护协会等等单位的合作，张介玲透过写册来调解心情。这本册查某囝甲后生拢有斗3工，事发迄当天袂当陪妈妈去买菜，查某囝一直感觉真亏欠，也负责画这本册插图。即马张介玲只要佚佗翕相，拢会派太太伫事发迄当时扎的牌仔。伊讲这颗牌仔就代表太太，要带太太同齐做想要做的代志。这摆写册嘛是想要分享心情，鼓励有共款遭遇的家属。司法我不能在这边控诉怎么样，但是呢，好像是有偏斜，偏哪里？偏向加害人的那一方。总是讲官司已经拍7档啊，凶手1、2审到经3审拢互判死刑，煞搁会当上诉，嘛互张介玲真感慨。家属或者他本人的部分的保护，稍嫌不足哈。但是这部分我们已经相关单位已经有在立法予以补救。这个案子在跟3审哦，又后来他跟1审，我觉得我们当然，我们律师团体也对这个。现在法律的氛围上很无奈啊。环保协会表示，真侪受害者家属唔但爱面对心内的伤，逐摆开庭拍官司都袂输搁甲空喙乌互开，要等到正常的生活，确实爱开真侪时间。若死刑敢应该爱废掉，相信总有一天司法会听到人民的诉求。记者综合报道。隔剩9天，4大公投就要投票。面对公投，国民党的新北市长侯友宜的态度受到哪样真侪质疑侯友宜今仔去学校，虽然是校园使用的，拢是有来源的国产猪，用行动来表示讲，伊对市民健康的重视。其实，在1年前，我们就特别要求，在学校的营养午餐里面，在猪肉的部分绝对不可以含有莱克多巴胺，我们要做好3级管理，尤其在学校端要1看2验3公告。目前为止，新北市并没有检验到莱克多巴胺的猪肉进到校园。
校友谊要求学校爱落实1看2验3公告的动作，确定校园无使用到有洗肉精的猪肉。伊嘛向老师和学生强调讲，营养午餐只会使用有来源的国产猪肉，大家会当放心。4大公投特别投票咯，民进党今仔嘛串联全台湾执政的7个县市的首长行上街头来宣讲公投。国民党嘛规划讲要伫这礼拜日要甲树岛顶民间团体招3万人行上街头。4大不同意，台湾更有力。4大公投进入最后阶段，民进党大动员为北到南执政7县市首长，带党籍立委市议员等党公职到街路去宣讲公投，党部专台大串联，全党一致站上路口，就是要向民众诉求，12月18号一定要出来投票，用选票来支持台湾，保护台湾，让台湾正确的路线可以走下去。也让台湾不要乱下去。民调还是陆陆续续的，不管是差距多还少，都陆陆续续接近中，这个是不争的事实，但是我们希望说，还是要跟民众解释清楚，这样子的一个政策对国家的影响如何。国民党也无伫软，公布公投新味道句，健康第一囝，坚持反对内地的立场。选举前上届平的礼拜12，会甲树岛者的民间团体行上街头，为自由广场出发，最后甲民间团体伫凯道来会合。到公园路这边有个重点是，我们会开始跟所有参与秋斗的公民团体来做一个大会师的动作，一起加入人民的力量。那现场我们预计会超过2万人，甚至上看3万人或更多。到凯道这边的时候，公民团体他们会排出一个早教永存4个大字来给总统府里面的蔡英文总统看。现场呢，我们会发放这4款的贴纸，欢迎大家拿这些贴纸贴在自己的手臂，甚至带回去。4大公投剩9天，拿捏把握最后的时机来宣讲，希望伫公投议题会当得到国人上大的支持。记者综合报道。最近台海的情势真紧张哦，美国已经真侪届拢公开表示小挺台湾，针对驻美代表处要改名做台湾代表处的这项代志，美国国务院的亚太助理国务卿康达嘛头一届回应表示讲，美国政府正在评估这项要求。强基一直咧扰乱台湾，台海的情势伫最近一直引起国际的注心。美国国防部官员嘛公开表示讲要来挺台湾。国防部长奥斯汀伊定性讲要支持台湾的自卫防卫。印太事务助理部长瑞特纳伫咧听证会顶悬来批评中国的军事行动，因是挑工要来咧碰撞来起无枪，安尼会来增加误判的风险。认为讲加强台湾的防御能力。We'll continue to provide support so Taiwan can defend itself. We don't want to see a change in the status quo, especially certainly a unilateral change in the status quo. Taiwan can send a clear signal that its society and armed forces are committed and prepared to defend Taiwan. Without question, bolstering Taiwan's self-defenses is an urgent task and an essential feature of deterrence. 瑞特纳表示，中国的挑战是台湾拄当到上界大的问题。伊认为讲增强对中国的威慑力，阻吓中国人入侵，这个是上重要的美角。国防部是回应讲，家己国家会家己来守护。国军严密掌握当面的敌情动态，秉持自己的国家自己守护的原则，落实战备准备。美国唔拿伫国防来支持台湾，国务院亚太助卿康达嘛伫听证会表示讲，会刷咧来透过外交管道，和盟友来讲到台海和平甲伊稳定的重要性。也若驻美代表处是毋是会来改名做台湾代表处？康达伊嘛头一遍回应讲，正咧评估这项要求。相关的细节，其实按照台美的这个交往惯例，我们可能不便在这边对外做太多的说明，但是跟各位保证，外交部持续的在就这个案子来推动。外交部回应经民案有刷咧来咧策动，不知个什么时阵会来定案，这也无讲到。不过北美司强调讲，伫2021年会当来看到台美关系的真好的成果。
记者综合报道。再来看民进党立委高嘉瑜和前男朋友林炳初拍，林炳初嘛互质疑讲是民进党的网军哦。刘焕英今仔针对网军的议题做报告，法务部长蔡清祥伫备询的时阵是表示讲，不管敢是网军，只要有违法的事实，就会查办。国民党的立委是认为讲林炳初牵涉的网络网军组织犯罪，已经是国安危机了。民进党立委高嘉瑜遭到家暴案，涉林嫌犯防羁押禁见，也搁防起底疑似有网军的身份，提出立法院初稿召开网军乱台甲名嘴办案的国安危机专题报告。外界关注家暴案的进度，法务部长蔡清祥表示，不管任何人敢是网军，只要有违法事实，拢会依法侦查。相关市政新北地检署检察官都在指挥司法警察在侦查当中。国民党立委认为家暴案无单纯，即期涉林嫌犯有目的接近高嘉瑜，涉及网军的组织犯罪。也指出副总统赖清德要向总统蔡英文发声停止网军攻击，表示网军的受害者无分哪力。另外，PC 放集团董事长詹宏志防止控制家暴案疑似向媒体施压，宣布请示国策顾问核准。那也讲这就是国安危机。我礼拜天就知道这一期的《镜周刊》会登出高嘉瑜的影片的截图了，所以我礼拜一本来我就要问你们，我礼拜一因为民进党不让我们开会，不要告诉我最后只有一个人被起诉，叫做林炳书，那就笑掉所有人的大牙，大家就知道剪掉也是民进党养。刑法不是万能的，不能什么事情都要靠。那现在就问你们该怎么做？很多有行政的措施，不是万能，但是现在造成影响。还有很多行政的措施可以迅速的处理啊，譬如在网络的管理啊，那有它的主管机关，它可以很迅速的处理。好，该怎么用行政的措施就不可能做到立刻下架。针对涉林嫌犯伫甲律师见面时阵讲，高嘉瑜收400万甲落来钞票，高嘉瑜透过律师发声明指出，绝对不是事实，表示涉林的查某人这次利用媒体放话，抹黑造谣，带风向，也委请律师对伊提告诽谤罪。记者综合报道。即马有新产检哦，牵手并无法定的陪产检假，有立委就指出讲，虽然劳动部提出修法，要甲产检假对本地5天增加到7天哦，也毋过牵手嘛是共款，只有5天的陪产假尔尔。因呼吁劳动部修法，毋通只收半套。抢救生育率，今年7月行政院提悬公费产检补助，次数为10摆，增加到14摆。所以劳动部也提出相对应的性别工作平等法修正草案，要将孕妇的产检假为5天增加到7天。也毋过孕妇加出时间去产检，配偶伫囡仔出世进前有还无法定保障的陪产检假会当请。产检生育都是孕妇孕产妇一个人去进行反而是把这个生育的责任好像都强加在孕产妇女人的身上。修法要确实不要只修半套。目前配偶只有伫囡仔出世前后15天内，会当连续5天请陪产假。也毋过，生育解决行动联盟指出，太太有薪的期间，其实也阁有生产教育、找过来中心等工作，需要另外一半参与，无应该互排除在外。而且陪产检假更较应该先及做生产准备假的概念，以促进分工平等。劳动部可能觉得说，你请特休啊，请无薪事假就可以了。可是他没有想到，小孩出生后还有很多事。我们的爸爸也很负责任，他们会很希望可以把这些假留到宝宝出生后来照顾宝宝、照顾配偶，所以他反而会错过妈妈在诊间这些需要伴侣支持的重要时候。我们在一例一休之后，特别休假也增加了，那也可以请事假。都可以有这些假别可以来运用。劳动部回应，配偶会当用家庭照顾假、事假、特休等方式为太太产检，生育解决行动天平。反击劳动部拢是以企业角度做优先考量，呼吁所有来修法党团协商，会当真正听到劳工的需求。记者综合报道。军公告明年元旦开始调薪4%，也毋过全教赛是指出讲，特教津贴嘛是拢无增加哦，要求教育部应该爱全面来检讨。通过资优鉴定考试的学生，升到高中了后会当读资优班。这学生什么人来教？全教赛指出，多数拢是在受资优教育的普通科老师负责。不过真侪年来，
直到津贴缩分做3种，有自由教师证的是1800块，无自由教师证的600块。啊，若无列入比自由班编制的是0，同款的工课却无共薪水。他们有一大群人，就是说他们在特教加给这个区块其实是0元，那他们就戏称说，那手机有0元手机，可是他们的加给竟然是0元加给哦。无伫自由班编制的老师是一仙津贴都无。全教师发现，主要是因为教育部沿用95年的公文改税，不过104年的时，教师台旧条例公布，直到津贴消失，直到加给已经有法官无编制内外限制。批评教育部是省钱在办教育，可是你却没有鼓励，反而把他们的特教加给把它拿掉，变成0，那你这个不是鼓励吗？那就是等于是在打压。教育部目前也无回应，不过按照今年11月发予地方的公文，煞是按照95年的公文改税。张高山表示，自由班的老师啥物拢做，煞无加给。军公告明年开始薪水调关4%，教师被处事方减薪水，士气也受到打击。记者综合报道。国际新闻来看，印度伫西北有军用的直升机伫南部失事。军方证实讲，参谋总长拉瓦特甲伊的太太拢伫这班飞行机顶头不幸过往。这台直升机坐14个人，敢若1个人幸运活落来。失事的原因搁会调查。直升机失事现场大火一直烧，阁会当看到部分残骸散规涂骹，附近居民灌水拍火。印度空军证实，一台俄罗斯製軍用直升機伫南部坦米爾納都的古努爾失事，機上乘客包含國防參謀長拉瓦特甲伊的家後在內，攏總14個人。敢若上尉瓦倫辛恩受傷送醫，其他人全部死亡。根據當地媒體報道，直升機為蘇魯爾一位空軍基地起飛，前往較無100公里外的威靈頓鎮一間防務人員的學院上課。失事的時陣起大霧，氣候無好。印度空軍已經下令調查失事的原因。拉瓦特所坐這款直升機雖然是印度上界先進的軍用運輸機之一，不過印度空軍機隊真牢固，是失事量上濟。總理莫迪表示，拉瓦特是一個真傑出的軍人，忠誠愛國、優秀的貢獻，也是軍人的模範。國防部長加內政部長也大文章哀悼。今年63歲的拉瓦特軍人生活40年，是印度頭一任國防參謀長。這個職位是2019年由總理莫迪所創設的，負責協調陸海空三軍運作，也捌指揮包括印控克什米爾區的系列行動。在擔任參謀長前，捌擔任南方司令部司令、陸軍參謀長。也讓人認為甲莫迪關係真密切。拉瓦特是以軍人真強硬的個性，也甲真會鼓勵人真出名。最近當地整頓國軍，向軍事現代化發展。公視新聞吳雲玲編譯。來看一份上新的研究顯示，講變種病毒 Omicron 會予有做過兩檔 BNT 疫苗民眾抗體減少41倍哦。BNT 的執行長佇昨表示講，佮做第3檔就會有保護力。也毋過嘛認為講，可能真緊就愛個做第4檔哦。伊嘛強調講，現階段第3檔應該就有袂歹的保護，即嘛嘛有口服的藥物，賣當來預防重症。新變種病毒 Omicron 已經傳到全球50外國，而且一份研究顯示，完整做2劑 BNT 疫苗民眾面對 Omicron 變異株的抗體中和能力，大下降41倍。Alex Siegel has found in his lab that Omicron may escape some of the immunity that the Pfizer vaccine causes. That's the main finding. 對抗 Omicron 變異株 ，BNT 執行長車伯表示，做第3劑疫苗會當使抗體提高到25倍。BNT 首席醫療官也閣講，一定明年3月會當提供針對 Omicron 的疫苗。We expect significant protection against any type of COVID-19 mediated by Omicron in individuals who have received the third vaccine. 不過輝瑞執行長博爾拉是預測，原本計劃第3劑做12個月後，才需要做第4劑，這段時間可能會縮短。不過伊也講，現階段第3劑就會當提供真好的保護力。去年12月初8，英國一個90歲的老婦人做全球頭一劑新冠疫苗，才開始大規模的注射。Oh, it was wonderful. I mean, I can't believe it now, what happened at the time, because I was quite ill. And you know,
with the help I got here, the National Health Service, it really looked after me. 目前英国已经为民众注将近1.2亿剂疫苗，也当地推广注射加强剂疫苗。除了疫苗，抗病毒的口服药也当地研发。英国研究人员初步开始招募临床试验，来测试莫沙东对高风险族群的疗效。辉瑞执行长也表示，未来几天会送交新冠口服药的数据，予美国食品药物管理局 FDA， 希望在年底前会当得到紧急使用授权，来拼新药啊上市。公司新闻田伟仁编译。来看德国的国会，伫昨选出新的总理是社民党的肖兹，伊要来组织联合政府哦。肖兹嘛宣布讲会继续梅克尔的路线，稳定德国伫欧盟的地位。另外，德国嘛答应讲，若苏罗西亚攻击乌克兰，因会来关掉天然气的管线，甲美国斗阵提出经济制裁。ist gemäß Artikel 63 Absatz 2 des Grundgesetzes zum Bundeskanzler der Bundesrepublik Deutschland gewählt. 德国国会初步投票表决，以369票对303票任命肖兹担任总理，也代表梅克尔时代正式结束。肖兹领导的社民党伫拜二已经甲绿党一个自由民主党签联合执政协议。Es geht darum, dass wir anknüpfen an die Bemühungen, die Deutschland in den letzten Jahren schon unternommen hat, eine starke, souveräne Europäische Union zu schaffen. Wir wollen diese Entwicklung weiter unterstreichen. 肖兹希望延续梅克尔的路线，继续领导欧盟，加强甲北约的合作，并且强化跨大西洋伙伴关系。肖兹伫咧梅克尔执政的时阵，是做财长加副总理，互人印象是严肃，做代志袂变卡。毋过也因为伊脚踏实地、肯做耐操，选举时阵的口号就是肖兹会解决问题。Meine Pflichten gewissenhaft erfüllen und Gerechtigkeit gegen jedermann üben werde. 肖兹就任了，就是拄到麻烦的外交问题。美国国家安全顾问苏利文讲，德国已经答应，若俄国入侵乌克兰，就会甲北溪天然气二号管线关起。We have had extensive conversations with incoming and outgoing German administrations as it relates to Nord Stream 2, right? That's the question you were asking. In the context of a potential Russian invasion, and I'd point you to the clear commitment our countries made in the joint statement to take action if Russia attempts to use energy as a weapon or commit further aggressive acts against Ukraine. 中国国家主席习近平伫宣誓就职即天就恭喜肖兹，这个美国总统拜登当初所受的台语差正多。不过一般又讲，甲梅克尔对中国保持接触的原则无同。肖兹对北京甲莫斯科的态度会较强硬。虽然肖兹真有效率，随着做执政联名，不过分析认为，民众即马上关心的是疫情。但是民众对伊也阁无啥信心。Grundsätzlich steht er eher für einen Mittekurs, für einen pragmatischen Regierungsstil. Nur in den Wochen vor der Regierungsbildung hat er sich natürlich nicht wirklich gezeigt und hat nicht wirklich diese Führung bewiesen, nämlich in der Corona-Krise, die die Leute ja gerade so bewegt. 肖兹随即被问到讲要怎处理甲中国的关系时阵，无正面回应。不过伫咧执政协议内面有写到支持台湾参与国际组织，同时也讲爱伫两岸拢同意的情形下，以和平的方式，才当改变台海现主时的状况。肖兹上台面对国内外这么多麻烦的问题，挑战正大。公司新闻田伟玲、吴义昌、詹慧敏编译。来看宜宾市桃园市全勤队甲警方查到一间 KTV， 内底有13个越南移工哦做伙食毒，警方甲因全部拢带回去警察局验尿，嘛依法来侦办。别动！趴下！别动！不要动！不要动！门甲拍破入去临检，移工无穿衫就紧宣。宜宾市桃园市全勤队进前接到检举，桃园区某一个 KTV 专门做移工的生意，佮违法提供毒品互因食。现场查扣毒品咖啡包5包，也有用过的鹿仔4个，K 粉1支，K 盘3个。凯他命0.4公克，也有毒品粉啊1公克等犯罪证物。一条线，两件反应哦，一条线是毒品哦。吸到一半，应该是吸到一半。专案小组调查发现 ，KTV 虽然大门锁掉的，看起来敢若停业，其实是假做休业，伫咧闪警方的查缉。实际上门禁真严，阁有真侪台监视器伫监控。除了必须由共乡的牵线医药出入，也拢有专人专车接送，再驶入去消费。
当场查获13名越南籍人士开毒趴，现场并扣得毒品咖啡包、凯他命等犯罪证物，经初步快筛均有3级毒品反应。专案当场查到13个越南籍人士开毒趴，除了全部带回分局验肉以外，阁一个比对身份确认，大部分拢是合法的移工。另外有一个毒品案通缉犯已经解送台北地检署归案，也阁有一个失联的移工，暂时收容伫专勤队临时收容所。专案以涉嫌违反毒品危害防治条例的方向侦办。记者综合报道。花莲193县道新城路段发生有人饲的狗仔甲路边的流浪狗仔防毒死哦，拢总有超过10只狗仔死亡。附近的民众是烦恼讲，是有人故意来偷死这的狗仔，望讲警方会使赶紧抓到凶手。这是花莲新城乡193县道2.1公里的高湾路段，无到20户的庄仔，村民大部分拢有饲狗，也毋过有饲主指控，最近这狗仔包括流浪狗，拢互人下毒。是抽搐，一直口吐白沫这样子，一直想要吐不出来，每一个都是这样的症状。那边总共有14只，那昨天晚上他们只有找到2只，那早上然后我们又找到了5只。他们住户说，他们昨天晚上他们找了整晚又找到2只，所以现在总共找到9只。专门照顾流浪狗的动保机构表示，这项偷死的狗仔真侪拢无到机会个成分核别了车，佮全部伫半年前完成节育，才原地野放。即马互偷死，真烦恼附近其他流浪狗的安危，就连出内底告出门，也惊去互偷着。它毕竟也是生命啊，它也没有造成什么危害啊，这个真的是天理不容啊。太没有人性了，会害怕，所以都会牵着它，会看着它，不要乱吃。因为附近路口有监视器，警方目前当咧追查可疑对象，目前这个当先将死亡的狗仔交予同事府防救所做初步化验。在动物保护法里面，它会有加重的处分，大概会有1年到5年的一个有期徒刑，那并科50万到500万的罚金。因为新城乡最近几年，包括大汉村甲七星潭，也有发生偷狗的事件，因为凶手一直无抓到，即马佫发生大规模偷狗的事件，真需要警方厘清侦办是随机犯案，还是长期有无偷狗。记者综合报道。来看台中市民政局上新的统计，台中市的总人口数对今年4月份开始负成长哦，是40年来头一届人口减少。民政局是指出，主要是因为疫情有真侪伫国外超过2冬无法度返来台湾的人，户口防注销，佮加上少囝化哦，未来会增加生育津贴来鼓励大家生囝。拄出世的红婴仔困甲真落眠，虽然病院的婴仔数也是真无用。不过，台中市的总人口数却是愈来愈少。根据台中市民政局的统计，台中市的总人口数今年4月还有282万外人，但是到11月，敢若剩281万4千外人，呈现负成长。国人他出境蛮难的，他本来他会回来的，他也许因为疫情的因素他就没有回来了。然后之前已经出去超过2年的，他就被我们除户籍了。台中市民政局表示，逐个月出事的人数也是有1500人到1600人，这2年来是差无介济。但是疫情影响到人口刷震动，历史台中市的总人口数是40年来头一遍负成长。妇产科医生是认为讲，人口数跟整体大环境也是有牵连。他呢买不起房子，而且台湾来讲呢，这几年房价又节节升高呢，对年轻人呢他都有人认为，既然买不起，我就不结婚了，晚婚的比例越来越高。从以前的话，在做的时候是平均32岁，现在已经拉到39岁左右。针对人口负成长的问题，台中市政府预计明年要甲生育补助，对即卖一体1万增加到一体2万。不过民众认为讲效果未上好。说生一胎多少钱，这个并不足以有诱因让我们可以生更多的小孩，因为我们在乎还是未来的路上，就是培养小孩教育的问题，然后政府可以多帮忙这样子。民众认为讲，即马大项物件拢在起价，加上饲囝需要的经费，而且厝价嘛真悬，干那增加生囝的补助是真歹提升民众意愿。建议讲应该加强教育甲饲囝社会福利，才会当互民众有意愿要生囝。记者综合报道。秋天甲寒冷是青皮碰柑当着时的季节哦，这种柑仔的滋味是酸甜啊酸甜，营养分嘛真丰富。要安怎会当拣到好食的碰柑，嘛是有撇步，咱做伙来看卖。寒冷的季节是青皮碰柑大出的时期，嘛是真侪人爱食的果子。
碰柑的营养成分是真丰富，包括维生素 C、矿物质、甲纤维等等，嘛会当帮助消化。若要拣好的碰柑，有一寡美角。一般来讲，建议会当拣较大粒、较有重的，水分会较饱甜，嘛较袂酸。即个柑的品质，照即个这时阵还可以啦，但是若要储存的、更坚的，也毋知还佫看气候。今年青皮碰柑的叶斑甲白斑有较少，外皮比往年加较水，芳气嘛有够。也若甜度受到今年年初欠水渴望影响，这批平均的甜度无像英国遐尔甜，差不多是8度至9度。也若台中嘛是碰柑的产地之一，当年拢会举办碰柑评鉴的活动。会照碰柑的外口皮、气味、甲甜度来拍分数。评鉴标准分成3项，一个是外观占40%，那风味占40%，另外的话就是糖度占20%。那外观的部分的话，我们主要的话就是说外观的形态一致，那转色均匀，而且它没有一些药斑。青皮碰柑本身较袂抗力，建议民众会当趁大出的时机来食，毋但青笑，更有营养。买当帮助台湾在地辛苦的农民。记者综合报道。咱再来看南投草屯有一个社区哦，最近假时都做手工，这阿嬷是拢真厉害哦，用车的、用天的，做出真水的手工牌啊，咱做伙来看卖。专心用寸笑加布料，真小手咧天咧车物件，做出家己设计的手工袋啊。阿嬷想起少年时做衫的感觉，真有成就感，也讲这个活动真有意义。我做这袂歹啊，这样换水壶啊。电子我较袂晓车，较袂拄好啦。南投草屯的相当社区，即嘛有创一个黄金工作坊，因发现有真侪阿嬷对做小食的时，就真熬做裁缝，寄带佫会家己添衫。即嘛办课程，互时代发挥能力。动手做袋仔，而且佫通结合社区的玫瑰花产业，用印玫瑰图的布料，互因也参与到社区营造。原本他们都会从事这些缝纫的一些工作，所以我们透过他们以前他们会的一些技巧，把它变成一个手工包，这样融入我们的社区一个黄金巧工坊里面，让他们回忆到他们之前都能够自己去做一些衣服啦，还是说包包这一些的。那我们希望它未来能够成为社区的一个特点，所以我们也选了社区的玫瑰花，是我们社区的产业。有这个机会大发挥，阿嬷拢顶功夫，真认真咧做。这个活动也互时代用因的专长为社区的发展投入心力。记者综合报道。台南埔仔店的元宵灯会真出名哦，明年灯会10周年咯。妙方最近是甲吉米病院合作，邀请一寡真心朋友来画高仔灯哦。这高仔灯的作品，明年卖伫灯会来展出。台南的埔仔店灯会，当年的元宵节，拢会请真侪民众去翕相斗热闹。即阵到年尾，有一群人已经开始咧报名画高仔灯。因是基美医学中心精神医学部的朋友，当咧做艺术治疗，一笔一画画出因的想法，准备把因的作品送去明年埔仔店灯会展览。灯笼的一个装饰的时候，除了表露一个是他们的心思之外，哈，病人之间也可以透过一个艺术的展示，哈，得到一个心灵的成长、压力的释放。因为一寡社会案件，不少民众对视觉失调的患者拢真惊吓，所以埔仔文史研究协会就甲基美病院合作，希望利用高仔灯的展览，让民众唔通惊视觉失调的患者，会当对因的作品当中看到因温柔的内心，嘛鼓励朋友走入社会。我们希望大家可以知道。他们只是说啊，是身心上、想法上有些不太一样，但是他们还是一个人，他们还是可以创作。我从孩子到成人到精神科病人，其实都有接触过。那有时候我觉得精神科病人其实跟孩子一样，是很纯真、很直接的。其实所有的艺术创作，它其实在这个过程中，它其实都是可以放松的。明年是埔仔灯会10周年，所以埔仔文史研究协会希望灯会唔单单是一个观光景点。买当传达一寡社会陪伴甲温暖，互5岁10色的高仔灯，关心地方的每一个人，成做上水的风景。记者综合报道。
来看瑞士洛桑管理学院发布世界人才排名的报告哦。今年咱国的排名是第16名，比去年进步4名，嘛创下最近10年来上好的表现。伫亚洲地区的排名是第3名，只输香港、新加坡，是赢韩国、中国甲日本。也毋过有人力资源的专家是表示讲，比拼的项目嘛包括生活成本甲生活品质。因为咱台湾的厝价上过悬，佮加上最近通货膨胀的压力，嘛去影响到人才来来去去。外国专业人才延揽甲雇用法，今年6月18立院三读通过，10月25正式来实施。到目前为止，就业金卡已经发放3319张。外国的专业人员，因的有效聘雇许可人次嘛超过43000人，这甲5年前甲比较起来，已经成长有4成以上。找人才的成效嘛受到瑞士洛桑管理学院的肯定。今年发布世界人才排名的报告。台湾排名是第16名，安尼比去年加进步4名，嘛创造10年来上介好的表现。那对外籍技术人才的吸引力这个进一步的救命，就是我们过去外国人才专法推动，然后我们今年的修法通过，希望松绑外国人在这边的不管是工作居留一些诱因。世界人才排名，亚洲地区台湾是排伫第3名，排伫头前的是香港、新加坡，不过咱嘛是比韩国、中国甲日本较好，因为这个评比的3大指标包含投资甲发展人才、吸引甲留调人才，也佫有人才的准备度。台湾的排名拢比去年有较进步。不而过，伫个吸引甲留调人才这个细项的指标内底，亲像讲生活成本、生活品质之外，有小可较落低。人资专家分析讲，主要是台湾的物价、房价拢有伫起较悬。通膨的影响，加上本土一些可能基本工资的一个提高，带动一些物价的一个上扬，甚至在这个房价的一个部分，可能一些生活开销方面会有一些这个疑虑的。除了要吸引高阶的人才，国发会嘛下部会建议，伫台湾工作满6年，有技术甲薪资的限定，达到一定的标准，中高阶的技术移工会当留伫台湾。规划搁再来接受工作满5年，嘛会当来申请永久居留。也若讲倒几款的技术移工会当留伫台湾，这就需要各部会来甲认定。条件是通过技术检定，搁再来甲定薪资的限定，以免影响到咱台湾人就业来做考虑。记者综合报道。中国暂停咱台湾的往来适客进口，农委会按说要开10亿来稳定市场，嘛宣布讲要来组成国家队收3000吨的果子来加工。农委会注意但激动是解释讲，毋是农委会直接收购，是已经有6间加工业者讲要收哦。农委会补贴这业者，也是提供优惠的贷款。抢救往来适客，农委会要加强对外销，佮划出要做国家队收3000吨来加工。不过，主委陈吉仲在去伫立法院经济委员会备询的时阵，说是讲无要收。好，那接下来本集再请教。到底敢有要收无？主委陈吉仲落尾接受媒体采访的时阵，伊也解释讲，毋是农委会是加工业者有要收，目前已经有6间来登记，农委会会补贴加工厂商加工处理费，也佮有冷装费，上悬1公斤补贴8块。业者他会去产地购买那一些的次级品来做加工的这个使用。国内莲雾同款受到中国的禁止进口，不过农委会转达农民的讲法，认为莲雾转往国内销售应该是无问题。不过往来适客却是真硬斗，为着卖互大批的新鲜水果走入市场，就要设法加工。除了会补贴加工业者以外，也会提供价低的贷款。因为他要买卖，瞬间的资金增加，那我们本来就有一个产销调节的一个低利率的贷款，我们立刻的给他周转金。往来适客特别大出啊，明年1月会出上介济。这外销9成集中去到中国，中国一句禁止，互咱大家莫咧烧。台湾的部分是依照着往来互办模式开10亿，补贴着外销运费，扩大内销，补贴加工来稳定市场的绩效。记者综合报道。2年一届的国家文艺奖昨公布得奖者，电影工作者钟爱嘉、八卦艺术曲慧莹、剧场创作者王英如等人得奖。主办单位俄勒讲，这人对家己的专业有热情，嘛展现出生命力，伫文化艺术领域的打拼，达到众人的尊敬。第22届国家文艺奖今仔日公布，今年拢总有7个人得奖，包括作家平路、影像创作者黄明川、八卦艺术曲慧莹、编舞家布加瑞阳、拍剧立法、剧场创作者王英如、
景观建筑家郭中端，也有电影工作者张爱嘉。国家文化艺术基金会董事长林万丽表示，这7个得奖的人，唔但演过伫咧各领域，拢有真少度的表现，目前嘛要持续伫创作。文学类得奖的作家评论，伊讲伫咧持续创作的路途，拄到的挑战甲困难会愈来愈大。不过读者的认同对伊来讲是真重要支持的力量。如果有读者愿意读它，那当然对每一个写作者的愿望是读者能够拿起自己写的书就捏在手指上，就不愿意放下来这个已经是非常非常大的鼓励了。那如果又能够得奖那真的是太好了。也若投入纪录片影像创作的黄明川，为了长期做这记录，10多年来是拢无休困。必须很多时间，然后在那些人身上看到很惊讶的这个文化的元素那这个是可贵。主办单位强调讲，这7个得奖的艺文工作者，拢用因的热情甲生命力，伫艺术的领域面向拍拼。希望透过这得奖的人，因对艺术的热情，来鼓励咱国内的艺文工作者会当持续创作。记者综合报道。来看荷兰有一间理工大学学生因研发出一种智慧手笼，会当把文字变作是声音，发出无同款叮当的方式，会当互听众人士透过这款手笼甲人沟通咱做伙来了解。大学生奥弗德·费斯特带这个黑色的手捂套，就能感受到无同模式的震动。这是荷兰的恩荷芬理工大学的学生研究团队所研发的智慧手笼，利用电脑将书面的文字转化成做声音，然后编做39种代表无同字母组合的发音震动模式，创造出简单的震动语言。只要带这种手笼学晓震动语言了，就当了解意思。So a word is decomposed in little sounds. For example, phone. If you write it, it's PHONE, of course. But when we pronounce it, it's FOON. And that's are the little parts we use for our vibration patterns. 研究团队讲，这种震动语言，只要每2天练1点钟，连续学1个月，就会当学会晓。不过伫开发的时阵，学生也发现，敢若是靠震动的方式，准确性可能无啥够，所以即马个配声音，制定震动的幅度加频率，虽然小可较复杂，不过较精准。So the sleeve over here has actually 24 little speakers, and if you know speakers, when they produce sound, they're gonna buzz a little bit. 这个学生也阁希望以后会当讲再加 AI 人工智慧，甲喙讲出来话就直接转做震动模式。就让帮助耳孔听不的民众，特别是伫后疫情时代，出门拢挂喙安，听力障碍民众看不到对方的喙，甲无法度了解对方的意思。所以自明年2月开始，因会甲听力有障碍学生合作，进一步研发智慧手捂笼。公司新闻陈思彤编辑。来看阿根廷有一个南美洲上大的麦哲伦徛过的保护区，最近当地地主无经过许可，家己挖路开路施工的过程，是影响到上百个徛过的手。地主佮通安电呢，佮有安一个通电的威力害一寡徛过红电死，这个地主嘛已经互起诉了。伫海边的这栅栏一个铁网马，边仔带真侪麦哲伦徛鹅。南美洲的阿根廷较有名的徛鹅的景点蓬塔通博，最近发生真侪徛鹅的收被毁坏悲剧。当地有一位地主无经过许可，就伫咧遮开一条路，工人用重型机具伫咧施工时阵，至少得派140个收，收内面的徛鹅卵也拢破去。Se ve una clara destrucción de hábitat, que es algo tan importante para esta especie, que es muy fiel a su nido y que es donde se encuentra con su pareja año tras año. Viven 35 años, a veces hemos seguido parejas por 17 años juntas, pero si no hay nido no hay sitio de encuentro. Y es el lugar donde ellos crían a sus pichones. 蓬塔通博是南美洲上大麦哲伦徛鹅保护区，徛鹅数量上最时阵有超过100万只。当地也有各种的鸟类动物，生态资源真丰富。动保人士讲，即马正拄好是徛鹅繁殖的季节，受被破坏，无所在生卵请囝，后一代数量可能会减少。更加过分的是，地主拆的铁网围栏也个通电，互徛鹅无法度去海找物件食。甚至还有几落百只徛鹅甲鸟仔被电死。
当地政府已经依照《热带动物法》起诉这位破坏车地地主，相关会处1年有期徒刑。检调也讲有可能搁再提出其他的控诉。公司新闻齐婉玲编辑。下半部的天气，咱来看各县市详细资料。北部地区上低20度，上悬25度。中部地区上低19度，上悬25度。南部地区上低20度，上悬27度。南部地区上低20度，上悬25度。华岛地区上低17度，上悬23度。再来看未来3天的天气。感谢观众朋友收看《公视台语台下晡新闻》，我是陈淑君，明仔载下晡3点，咱再会。Thank you.